诗篇109篇，大笔的诗交予圣乐长。我所称赞的上帝啊，求你毋通静静，因为邪恶奸诈的人已经开喙攻击我，因用白贼的舌对我讲话，因用怨恨的话包围我，无缘无故攻击我。我听因反转做我的对敌，我犹豫为因祈祷，因对我用歹报好，用怨恨报仁爱。求你派一个歹人管辖伊，派一个对敌徛伫伊正边控告伊。求你予伊伫审判时受定罪，予伊的祈祷嘛算做罪。求你予伊的性命经结束，予别人代替伊的职位。求你予伊的囝儿变做孤儿，予伊的某变做寡妇。求你予伊的囝儿四过求乞，对因的破厝予人赶出。求你予祭主抢伊一切所有，予生份人抢夺伊劳苦得到的财物。求你予伊无得到好款待，无人可怜伊的孤儿。求你予伊的后代断绝，因的名字受撤销，无传到下一代。求上主记得伊祖先的罪恶，予伊老母的罪过无得到撤销。求上帝予因的罪恶不时伫你面前，予因的名对世间消灭，因为伊无想要是人民，反倒压迫散车困苦的人，害死伤心的人。伊爱咒诅，愿咒诅临到伊；伊无爱祝福，愿祝福离开伊远远。伊用咒诅做衫穿，咒诅就亲像水入伊的腹内，亲像油入伊的骨。愿这个咒诅做衣服，穿伫伊身躯，做腰带，不时甲伊下条条。这就是伊对上主所受的报应。伊是我的对敌，用歹话攻击我的性命。至悬的上主啊，求你因为你的名的缘故，好款待我，照你至善的慈爱牵救我。因为我散车困苦，我的内心受伤，我的血受亲像日影渐渐斜，我亲像草莓，予人绊掉。我因为禁食脚头有酸软，我消散落肉，我受因诽谤，因看到我就害头。上主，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帮助我，照你的慈爱拯救我，予因知这是你亲手所做，是你上主所做的事。因虽然咒诅我，你袂束缚予我；因起来攻击我的时，袂拄着见效。毋过你的奴仆会欢喜，求你予我的对敌用灵足做衫穿，用见效做袍满。我要用我的喙大大感谢上主。我要伫众人的中间称赞伊，我要徛伫散车人的正边，要救伊脱离判伊死罪的人。